独立包装霉豆腐，拌个热米饭。看一下这个霉豆腐，特别的细软。真的就是那种入口即化，醇香细腻。这是老坛发酵3到6个月，不是几天哦。姐妹们，看一下这个霉豆腐，真的好细腻。今天拍下，姐妹们，今天拍下我们这样子的霉豆腐一盒啊，以前不是6个吗？啊，一盒6个，今天只要下单1盒的加赠2个，下单2盒的加赠4个，姐妹们收到货支持你试吃这2个。我们家的霉豆腐有这个麻辣口味，有这个香辣口味，香辣麻辣都是属于中辣，麻辣比较重口味一些，香辣只辣不麻，麻辣就是又麻又辣啊。你们也可以拍这个粉盒装，粉盒装的话就是一样3个口味，麻辣或者是麻辣和香辣各3个啊。我们家的这个霉豆腐它是属于独立包装，像这种独立包装可以发酵的很软，你们收到货啊，它不会糊。像瓶装发酵软了它容易糊，瓶装的话我们一般发酵10来天，它2个的口感还是有区别的，姐妹们可以去尝试一下。这个口感真的很细腻啊。平时的话没有这个活动，没有这个机制哦，喜欢吃的赶紧漏。就是说你拍1盒加2个，拍2盒加4个，拍3盒加6个，那你就多得1盒啊。拍的越多越划算。我们平时下周就可以。我们这个盒子啊，姐妹们看一下，换了新包装，东西是一样，口感味道一样啊。香辣颜色就偏亮一点，麻辣颜色就偏黑，麻辣里面有花椒。拌到热米饭里面，拌着吃。一桶霉豆腐下1碗饭。喜欢的可以安排，要么把链接放视频下方。下饭真的很香。